Hello， 大家好，我是阿谦，我们今天呢继续玩我们的殖民地生存第十四集。Hello， 今天呢我们殖民地生存第十四集可以看到我后面这个小屋呢已经被我重建好了，你看，而且这个是三级的这个建筑工小屋。这个是三级的，然后我上一集不是因为那个可可豆吗？然后找了很久，反正我就是给他，然后我花了一点时间，我就先上来，然后把东西给他，然后让他先开始盖。然后我想说，利用空闲的时间，我也把这里都重建。我这里原本是一个一级的小屋，然后因为我跟你说那个人不会工作嘛，然后你气得跟我说要我把他杀了。对对对。结果后来呢就没有把他杀了，我放他走，然后他现在去做别的事情，他现在去担任别的东西了。那我这边这个小屋呢，没有干掉他，只是那个就是让他失业的，对。哎，对对对对对对，好。然后反而总而言之呢，这边就是另外一个工作小屋了，但我不知道会不会有人想要来上班这样子。然后呢，我后来呢也稍微花了一点时间去餐馆看了一下，对，就是你上一集一直不断的问我的这个餐馆。你一直跟我说搞不懂啊，对啊，这个餐馆到底要怎么去处理它，对不对？搞不懂啊，到底是干嘛的啊？他好像会叫你去选择，哎，餐馆的人去哪了？不是有个厨师吗？不行这样子，哎，他去哪了？因为他上次跟我说他不知道怎么煮菜，然后我就选了一个木炭给他，然后我就烧了一些木炭给他，然后他好像烧一烧，人不知道去哪了。你今天烧到天国去了。哎，不要乱说话，好啦。总而言之，我们今天的殖民地生存第十四集，我今天的目标至少要把这个仓库给盖出来，好不好？仓库，对，它有画地出来的仓库，然后还有一个我这个不会画地的大学，在我的殖民地的另外一侧。好，总而言之呢，这两个东西是我今天的目标。除此之外呢，好不好？打开一下我们的任务书，今天呢，我要来做出这个红豆蛋糕给你，因为我们上一集红豆泥，对，红豆。不是红豆泥，红豆，因为我们上一集不是有成功的找到红豆嘛，然后一直说要给你吃吃看这个红豆，然后没有机会让你吃到。我们今天呢要想办法做到这个红豆蛋糕，然后已经不知道是多少集之前的事了嘞。但我至少有这个心意嘛，干嘛这样子？好，然后呢？除此之外，我想说，上一集有跟大家提到说这个炒锅，我不知道我们跟大家提，但是我有点忘记了。对，你知道吗？就是东西有点太多，但我还是想要来做做看这个炒锅，它有一系列的这个锅具，炒锅锅子。搅拌波、要成为大厨师了。榨汁机、砧板、烤盘、平底锅，很饿哎、欸，好不好？做了这个东西就很饿，好吧？我先送你回家。晚餐，你刚刚有吃吗？哎、欸，没有。我知道你现在第一件事情就是想要让我送你回家，你快回家吧。我等好久。快回家啦！好啦，你这个红豆要乖乖种哦、喔，到时候我缺红豆，要长出来一点点了。对，到时候我缺红豆，我会来你家找你的。好，好的，没问题。其实我现在缺一个东西，叫做鸡蛋。鸡蛋这个东西，我做料理会很常用到，好不好？这跟我们大家一般生活中是一样的道理，一定会很常用到鸡蛋，好不好？哇，那你多养点鸡啊？那我要出门找鸡了吗？好了，我带一点种子出门好了，跟我家附近晃晃。鸡是吃种子吧？没问题。我记得没错，鸡是吃种子的。哎，要天黑了，你要麻烦我了，对吧？没有没有没有，先不要，我让他先回去睡觉。你可不可以先让我的人回去睡觉之后你再睡觉吗？对对对对，让他们稍微睡一下。他们有没有睡起都没差，你知道吗？是吗？他会说 我三天三夜都没合上眼了。是他们的问题又不是你的问题，是领导者，领导者就是要这样。我看一下这个荒地上，不是荒地，这个这片原野上有没有鸡，但我之前好像找过了没有。领导者就是要有那个威望啊，然后你就是要跟我说不行，不能睡觉，给我到了帝国打造好。哎、欸，没有鸡耶、欸，我找绕了一大圈。你再多看一下，现在你再走不到两分钟，就在嫌累，就是爬山走两阶，哎、欸，我累了，我走孙的那种感觉。哎、欸，不是吗？小时候都是这样子的、啊，有什么问题吗？没有错啊。我的市政厅好漂亮、哦、但是帐篷还没盖好。终于开始了。哎，说到市政厅， 我在等待的期间啊，有去就是点我的市政厅升级，就你知道它现在范围直接拓宽到会切到我的酒馆跟我的建筑工小屋。很砍烂吗？对啊，到底为什么会这样子啊？这个它的设计是有这么大的吗？它原本盖的时候都没这么大啊哈！难不成我市政厅要重盖吗？
可以重盖啊，不然就是把旁边给拆了。啊，还是要私底下重盖啊？因为我现在都觉得，要么就是拆了，要么对啊，我要把它拆了重盖。哎、欸，完了啦！我今天一出来啊，什么都没找到，完了，完了，死定了！我跟你讲，我知道了。前面这段、啊、前面那段作废啊，不算，不好意思，我从现在开始。好，我们的任务点开哈，是这样。前面那段帮我把它就是弄得什么都没有。好，我们来做一个东西，叫做黑橡木船。我后来发现，它这个船这边往上有一个叫做丛林大木大船跟山木除物船。那这个东西到底可以干嘛的？我猜它应该是可以就是开出去，然后我想说我开船出去会不会比较省时间？好，那没关系、uh-huh. 我就先拿一下黑橡木，我先做个这个样子，不是，我先做个船出来，我先做个样子，不是啊，不是做个样子啊，讲错话了。好，我先做个样子啊，黑橡木船。好，我黑橡木做出来了之后，它应该就是解任务。哎、欸，你这个任务也要解，别忘记了，这个对你来说也很重要啊。我来看一下这是不是真的很大招啊，丛林木大船、哦、三人座。哎、欸，他三人座。对啊，他丛林木大船三人座，哎，好好笑、哦。我可以去做做看吗？哎、欸，我说到这个，因为我有做了一点点功课，就是我们之前不是为了找啊、哦，你终于做功课了。我本来就一直有在做功课，我等一下回答大家几个问题哦。那我要先跟大家讲这个东西叫做生态玉罗盘。生态玉罗盘这个东西呢， 是我在想，我们不是上一集在找那个丛林木生态玉，找得很辛苦。我不知道有了这个罗盘是不是能够帮助我们解决这个问题，那我不知道，所以我们先做做看、uh-huh. 好不好？是这样吗？我做做看哦，不好意思，有可能会做、啊、生态玉罗盘，嘎懂。生态玉罗盘是干嘛？哦，你可以捡走到你要的生态玉。我猜是啦，但我努力看看，随机控制五颗。对耶，又晚上了。好，不用睡了吧？欸啊、什么神秘战士？什么是神秘战士啊？哎、欸，好，我跟你讲，生态玉罗盘，我点右键之后呢，它可以直接搜寻生态玉。啊、uh-huh, okay, 所以等一下，北东要出现神秘战士，有神秘战士要攻打我，这样你还没生态玉，我要灭族了。哦，所以我这边可以直接找到山地寒冷的东西，山地边缘针叶林。哦、啊，你怎么样？你要出现神秘战士了啦？啊、你就打把他们，你就跟神秘战士战斗啊！你不是最会战斗的？是谁啊？我的神秘战士听起来很强，听起来很就是会直接把我虐爆。好，我没有蛋，还是没有办法解决这个问题。现在不知道什么时候会有蛋。哎呦，你可以去丛林啦，可以打到可可豆啦。他要产更多可可豆。我不要可可豆啦，我说我要蛋啊，你又可可豆。又不要可可豆了。他要产子哦。哎、欸，我给做个石产给他好了。我没看到什么神秘战士啊，好不理他了，当作没发生。做两个石铲给他放在身上，传送到你、啊欸、神秘斗士，你被攻击了，被攻击了。好，我去找你。只剩一个袭击者了。好，在哪里呀、啊？黑橡木门啊！等一下，等一下，你在哪里呀、啊？我看得到你吗？我在你家的酒馆。只剩一个袭击者。哦，嗨、啊，在这里，在这里。嗨，刺激在哪、啊？我保护了我的殖民地，这里刺激。不知道他吃不吃种子，我要从这边牵回家吗？这里，嗨，找到自己还是被嫌东西？他吃吗？他不吃，欸、他不吃、欸，哎，他吃树枝哦。哎、欸，我没有许可权在这个殖民地做事情。欸、他下蛋了，短制蛋。对，那你吸走他的蛋好了。我吸走蛋，但你可以不要帮我，你可以帮我敲掉树枝，然后丢在地上给我。我不知道他是不是吃树枝。敲树枝。好了，敲了，感觉好，感觉他不是吃，他怎么会吃树？谁会吃树枝啊？雉鸡，我来看一下，雉鸡生怪蛋，雉鸡蛋，好，我查不到他吃什么，完了，他是真的可以养的吗？应该是可以的，他一定有一个他吃的东西，但因为我现在种子，你可不可以给他看看他吃不吃种子？我不知道是不是因为在你的殖民地，所以我没有办法。不吃种子啊？对，我好像之前也有试过这样的事情。那他到底吃什么？菜呢？不吃种子。
哎呦，不是，我要打这个菜，我没有带菜出来。那你给我，我没有，你直接打，然后是节瓜，他怎么节瓜、啊？不可能。那他到底吃什么？啊，这样子没有办法养哎、欸，这里刚好两只，我想把它带回家养。还是你？好、哦，不要，你一定会说这里会变得很丑。好，反正这里有鸡啦，我至少知道这里有鸡。好多鸡啊、哦，好可爱。可是它们生蛋吗？我这边有那个，有另外一种鸡，我这边鸡鸡岛，这边是火鸡。火鸡，哎、欸，对，这边是鸡鸡岛哈。会不会卡住、欸？哎、啊，好，可以了，可以了，足够了，足够了。我先足够了吗？那我回去工作了，拜拜。你可以回家了，再见，拜拜。我要做那个红豆蛋糕给你吃耶，你不能这样子对我。好，那先我帮你找鸡，然后你说我不能这样对你，我真的是很傻眼。你找不到的鸡，你花了一整，你花了前面一整大集找不到的鸡，我找到，然后你又开始在怪我。奶糖卖红蛋，我直接盖过我的那个话题。对，我现在有个很大的问题就是。Okay.到底那个什么，我要讲什么忘记了，不是，自己到底吃什么？所以我可能要想一下，疯了是不是？对对对，疯了。没有，我怎么会疯？我今天的肾值高的嘞，糖，然后蛋，奶放这里，麦放这里，糖放这里，碎红豆蛋糕我做好了，然后我的砧板嘞，对对对对，我要红豆蛋糕。我要切片，我的菜刀咧，我的菜红豆蛋糕，菜刀，哎、欸，我砧板咧，我上一集跟你在那边玩，咚咚咚咚咚，那个倒麻鸡，我记得你有把它打掉，那个你有带走，我没有偷走，不要怪我。完了，去哪了？你不要怪我。哦，砧板找到了，我就记得我有放在我知道的地方，好，我再放回来，放在这个上面。Okay.然后蛋糕放上来，菜刀。他怎么知道我目前在挂机？我在监工，他也知道我在挂机哦。好，我做好了红豆蛋糕。等一下，我留三片给你。才三片蛋糕啊、欸！我吃四片。干嘛、啊？小气。好，我到你家了。我可以丢在地上吗？可以啊。你在哪里？没有，你至少过来我这吧。你在哪里？我在后半段这个地方，你走到后半，我想打喷嚏。麻烦。麦克杰克逊，看到你了，往右转，大学后面。麦克杰克逊，大学后面，我来找你。人，人，哦，在这里，谢谢你。哎呦，今天丢地上什么意思？好大卖蛋糕，还肚子不饿。然后再跑一下，跳一下。好，那我要回家了，我要继续完成。谢谢你，我的伟业了，好不好？我要继续完成我的伟业了。Okay, 他现在需要什么？我来睡觉报答你。好，粗泥20个，架子2个，架子要什么？架子要那个。我睡觉报答你。好，谢谢你。这里我忘了整理，没关系，这里还有好多黑橡木，好棒。OK。架子这边有2个，困难。这里有这个，好棒，睡起来。这边我们等一下再来整理，这两个东西先给他。对，窗打起来。木桶，垂直的木桶。看一下还有什么地方可以升级。OK， 这边升级好之后呢？哦，我懂意思了，放在这里。好，我跟大家解释一下，我们这边给他的资源，他会放到这个架子上面来，所以我还需要再盖架子。我懂意思了啦，没事，我只是在跟大家说，就是村民盖东西所需要的东西啊，他会放在他的建筑工小屋的架子里面，但他从一些整地上整到的东西，也同样的会放到那个地方上。这个不是我很久之前就跟你讲，泥土就会在那里，你永远都不理我。不是我不理你，我以为我那个架子是给我们放东西的，原本啊，但啊，对不起啊，你真的都没有在听我说话。我没有在，我不是不听你说话，是你说话太小声啊，不是、啊，是你说话，我有专心听，但说话太小声，不是你知道我说话太小声。木桶好，木桶跟粗泥这边。我说话太小声。哎呦，
朱尼二十说话了。不要啦，不要啦！哎、欸，我昨天推荐你，我上一集推荐你们，你去看的那个，你有没有去看？没有，动画。哎、欸，真的太小声了，完全没声音了。你不啊！木桶垂直的，我要木棒的。我说话哪有小声？没有啦，没有啦，做做效果而已，好不好？冷静一点。我要来做个炒锅，今天一定要开始玩这个东西。这个地方感觉超厉害的，炒锅，炒锅要什么？木棒跟红砖头。你要成为真正的厨师了就对了。没错，我要大炒锅，大翻炒，炒锅嘎斗。大炒锅，它炒锅下面是不是要有火啊？炒锅那边不太确定，我是之前的那个锅子下面是有加火。好，我做好了。对，然后而且之前那边也有加火进去，它可以做西瓜酱。哦，没有，它炒锅它就是一个合成的东西，西瓜汁跟炒锅还有糖可以做西瓜酱。哦，它就是一个可可爱爱的东西，没了。它可以做巧克力棒，哎、欸，我可以做巧克力棒给你吃，很好吃哦。你要吃巧克力棒吗？感觉超好吃哎、欸！我跟你讲，我可可豆很多，我等一下再去收。哦、我可以做16个，16个巧克力棒给你。好，没问题。那一人一半。哎、欸，巧克力培根，等一下，巧克力棒，我要做巧克力培根。我家有够多的猪吗？没有，我要先让他们黑咻黑咻。好，把东西给你，还有一些储物箱，你又要石头、木头、木头，到底还是石头？选一个，这样他们就会生小猪了。他们有生小猪的话，我就可以把他们那个。全部拿去。大学怎么盖那么久？哦，原来缺材料啦。哦，好笨。大学怎么没有再盖？缺两个抛光三件，你就快点做哈。嗯。好，不好意思了，猪猪。不好意思了，猪猪。你要干掉他们了吗？对，不好意思了，猪猪。好。你要干掉他们了吗？你知道为什么要干掉他们吗？因为为了没，因为猪肉要做好吃的料理给你吃。哇，你原来是为了我好，然后才宰了你们家的猪啊！对，他可以做猪巧克力培根，我做好了。你要不要油脂？哎呦，我不小心做了一堆油脂出来，好肥的感觉哦！油脂块，好，我完全不知道油脂好肥的感觉哦，完全不知道油脂可以干嘛。不过没关系，先把它收起来，到时候应该会用到。哎、欸，我要去你家送货了。好的。你在哪里？你可不可以到送货点来跟我会合？送货点是，我家门口是不是要等我？对，请过来接，收取你的货物，不然我要丢在地上。好远哦，你可不可以把它弄近一点点？人在哪？人在？你剩三秒钟，一二三七，我刚刚给你东西，三七，有，我看到了火鸡蛋，红豆你也可以采了，红豆你也可以采了，我不用红豆，巧克力棒，还有这个培根。还有培根，这是我刚刚杀猪他的肉。靠，肥刚肚子好饿哦，天啊，好想吃东西哦。对啊，我肚子也好饿、哦，怎么会这样子？好，那我要回家咯，没问题吧？我最近好喜欢吃一些垃圾食物，因为你就是垃圾，不是因为你就是有时候人就是会啊。哎、欸，阿倩，嘿，你刚刚不是给我烤猪肉吗？让我想到了，你知道 Yaki 是很可爱的名字，不是？对。那你知道 Yakiniku 就是烧肉吗？我知道啊，那你知道台鸭 k 是什么吗？台鸭 k 是什么？鲷鱼烧。其实它真的真的真的，它其实当初我们在帮它取名的时候，是因为台鸭 k， 台鸭 k 就是鲷鱼烧。哎、欸，烤过的培根补好多。哎、欸，我这边有蛋哎、欸，我现在发现我这边原来有蛋哎、欸，鸡蛋三颗。烤过的培根补好多哦。哎、欸，你是天选之人吗？你会帮我弄出鸡来吗？不会，我不是天选之人，你自己的自己要自己负责。好，我做锅子。哎、欸，可以做汤面给你吃哎。啊，加咪，哎，你不要一直跟我讲，你要今天就是那个把它变成那个一个惊喜啊！你要给我一个就是三菜六汤啊，这样三菜六汤，三菜六汤，好，对对。好，你要喝到吐是不是？三菜六汤，没有，我没想到你的口味这么特别啊！原来你是喜欢喝大量汤啊，你是以汤为主食，三菜六汤。
你自己讲出来，自己都在笑。我听完之后好像觉得，也好像有一点，好像怪怪的哦。原木，好好。闭嘴啊！不是啊，不是啊，什么东西？你要叫我闭嘴？我没有说，我是没有说话。没有啊，我一直在学我们上一集那边。哦，瞎逼逼乱讲话，别人太吵，你就叫人家闭嘴，这是肯定的、啊。托尼，哦，有了，有了吗？嗯，有了。好，你接下来就要当成秘密，然后告诉我你做了什么，就是哪一些菜这个样子。为什么我要做到这件事情？因为这样我才会有惊喜啊！你一点情绪都没有哦，这样子也可以做出这个 哦。那我就什么都不能讲了。我现在就是哦，这样子那个所以哦，这样也可以那个那个这样也可以做，是该怎么做？好，是该怎么做那个一句话？还是请问我还没说完，请问四声厅升级有什么好处？就是你可以往上升啊。好处？我也不知道，你可以自己升升看。我殖民地都比你落后啊！你问我啊，我到底要回你什么？啊，你不是有做功课？啊，你有做功课啊？怎么没有那个？怎么没有？阿神，还是随便你。你现在就是，现在就是锅子，然后这个跟这个，好好试试看哦。锅子这个放这里，这样可以做吗？有了。我要准备两份吧，因为我也要吃，对不对？很坏就对了。我没有对你很坏啊，我没有对你很坏。你这不叫对我坏，什么叫对我坏？好，这里就是跟你交易的地方。你是不是对我冷感了？我们已经来到这个阶段了吗？冷感，冷没冷感期，冷感。老话一句啊，那个随便你。好，我来看一下。喂，很酷哎，这个这也可以做。我跟你讲，你一定会喜欢这个的。我不会喜欢。你会喜欢这个的，你冷静一点。那个，这个，这要怎么做？你不在的时候在那你不是说，我现在开始不能告诉你任何的那个东西吗？对，所以我现在就是，我现在就是进入一个只能好，这里放马铃薯，这里放石油。OK， 讲台怎么做啊？石油要花生我有。讲台，我今天是最棒的，我今天是最棒的。这里可放这里，这个那个放这里啊！有啦，我好开心。有啦。好，啊，你这是下一份做完了吗？还没做完，你今天要准备是那个吗？满汉全席吗？这个是什么？什么是什么？鱼、面粉。好，主要是面粉这样东西。问面粉，黄瓜鱼面粉，我来猜。黄瓜鱼面粉，我来看一看，猜菜色。黄瓜鱼，猜菜色。黄瓜鱼面，我知道了。首先是把黄瓜插进鱼的嘴巴里面，然后之后裹上面粉拿去炸。防风草豌豆，然后上面要放一个。飞到我叫他小黄瓜入鱼嘴。黄瓜快没了耶！黄瓜，我记得我有种黄瓜。不是，你刚刚说叫什么？小黄瓜入鱼嘴。错了。好，我知道。我没有种黄马。我知道了，黄瓜入小口。不是呢，对不起呢，不是哦。大麦，好，没关系，我们用别的食物去取代。这里有两块肉。好的，没问题。我先做一份出来试试看，好了。好的，没问题。好，现在就是肉类放这边，然后两话那没关系，我就不用强制。不是，我跟你讲，阿神，干嘛？这个需要高度的专注。做菜，我是花了我的心意在里面。好，那我就我尽了100%的心力。要做出三菜六汤给你吃。Okay, 我不是不想要跟你说话，那而是我有太多太多要跟你说的东西了，只是我一时之间我把它倾注在我的料理之中。等一下你收到这些料理的时候，你一定是感动到哭出来。好，哭了。一哭。为什么身上会有玻璃碎片？玻璃碎片丢掉，暂时用不到。你的心啊！
碎了一片。哦，我刚刚找什么？我要找糖，我没有糖，糖有甘蔗三四六，然后可可。甘蔗是中文吗？我有糖了，糖就是甘蔗，然后我要可可豆，一二三四五六。好，我等一下再去采收一些可可豆。好的。哎，等一下哦。糖六份糖，糖是在这里。然后六份糖是要咸死啊，甜死不是咸死，甜死啊。我忘记怎么做了，对不起。哦哦哦，是哦是三，是三个奶。三奶吗？对对对，是三奶咯。喝奶奶咯。好，我等一下让他们多一点。我现在开始做料理之后，我发现很缺那个。缺什么？缺爱，不是，哎、欸，你跟我讲一样的东西，好笑，太晚上了啦。是，有了，然后我要再去，还有谁在盖东西啊？我的那个老头嘞，你的老头，你的老头是什么意思？你都直接叫人家老头、欸，哎，好狠！就是、这些老头，因为他已经盖了一整集了，都还没有把我们的图书馆盖好，就是有些建筑特难盖、欸。我的那个不见了。又不见了哦，在我身上，在没事，又在你身上了，好凶哦！我只是一下子找不到他而已。有了，没事，我在帮你睡觉了哈。好，甜点准备好了，快睡。好，哎、欸，我今天就是四菜，四样菜跟一个甜点啊，好不好？可是我的那个呢？我要有六汤，我的六汤至少来个一汤吧。哦，你的菜中四菜里面就包含了三汤。真的假的？你其实基本上是，哎呦，仓库好了，你建好仓库了啊？对，好好哦。所以你的员工太忙了，我们送货员小屋可以来雇送货员，仓库可以提供五个工作岗位。还是我不要玩殖民地了，跟你玩啊，然后我来做。他在讲中文吧？对，哦，他是一个红砖头、啊。你说你来玩其他的模组对吧？不然这个系列不知道玩到什么时候。我觉得做菜很好玩哎，但我现在切那我觉得那个，我觉得殖民地好好玩哦、啊，我各取所需。榨汁机，哎呦，我可以做榨汁机耶！你要不要当榨汁机？你要说什么？谢谢，不客气啊。榨汁机钱先生，你到底在干嘛？哎呦，哎、欸，我要一路把这些东西，你知道网路上流传着各种各式各样我的名字吗？可是到现在为止，没有任何一个人把我正确的名字交对过。那、啊、你不就叫做啊？烤盘，哎、欸，可以烤东西耶。你就是要这样子适当的释放出你的假名字，然后永远都不会有人知道你真名，很好笑。哎、欸，好了，多做一。你在当中偷偷的灌入你的真正名字，然后大家就会觉得，哦，那一定是假的，然后大家就不会觉得是真的。所以到底我刚刚说的那句话是真的还是假的呢？假的真不了，真的假不了。哎、欸，我今天帮你，好不好？我们今天加码，多帮你送一道菜给你。就算我今天只盖了一个仓库。安克，但我还是好好哦。哎、欸，你怎么离开游戏了？我断线。嗯，哦，我断线。我要来做一个好吃的给你吃。啊，这个好缺哦。什么好缺？啊，我忘记这个东西是我最缺的了。好，没关系。我回来了。好，我一定要想办法做出这个东西，这是我今天的挑战。虽然我今天都做一些我们有的料理，但我要做一个这个比较特别的料理给你。哎呦，有什么好玩的东西给我？马铃薯的，这是最后一个东西了吗？对，最后一个东西，快点！可是，你可不可以帮我一个忙？我忙，我需要更多的那个。讲中文。好，我试试看。哎，我来看一下我今天的运势如何，好不好？我要把鸡蛋，希望你可以讲中文。我要把鸡蛋全部用光。OK， 然后来看会不会保出鸡吗？好，三个都没有，所以怎么办？哎、欸，你家领地的鸡可不可以？哎呦，我要去你家一趟，我受不了，我今天一定要
一定要做到这个料理，因为这个料理对你对我来说真的都太重要了。对你对我，对我们彼此来说 OK 真的太重要了。如果这份料理可以表达我的心意的话，那绝对就是料理的心意，没错。你不要晚上了，我不是才刚睡完觉吗？欸，我受不了，我查一下雉鸡到底吃什么东西。我帮你看完了，他们5到10分钟会下一次蛋，然后他们会吃南瓜种子来繁殖繁衍，大概就是这个样子。好，所以我很需要南瓜种子。为什么在洗我瓶啊？你在干嘛？不是，我在收集鸡蛋。你在洗我瓶。等一下，好哟，不能这样子说我。那我今天可能做不出这个料理耶。如果我还是没有办法成功用出2只鸡的话，所以你说怎么办？我不知道。哎，这份料理真的对我来说太重要了。有了这份，我才可以表达对我的爱吗？我没有这个意思。哎哟，拜托，一只就好，一只。我总共弄出一只火鸡了，火鸡是什么？火鸡，火鸡，可是火鸡没有用，我要鸡，我要一般的白白的。哎，为什么家里会有这个掠夺者？哪个？为什么？就是你家有掠夺者？哎，在你家？哎，我家没有掠夺者啊，我家有掠夺者在哪里？哦，不是你那个，你舅家，怎样？你不承认他是个家了，是不是？啊，我怎么知道啊？我现在是我在这里，这里就是我家，好吗？哎，突袭完了，是不是你带的那个奇怪的状态？不是，完了，哎，真的完了，怎么办？你要守卫他，我不可能打得赢。你回来帮忙好不好？你不是有村民吗？不是，突袭者出现在这里，然后我刚好在这边把他杀了，然后那个状态就触发了，所以是你的问题。你有看到他跳出来吗？没有啊。我可以现在，我现在搬家来得及吗？家灭村了是不是？不是在我的家，是我在我的厨房这一侧。我懂啊，就是村民要灭村了。欸，他们很强欸，他们在跟他们战斗。所以你有你的那个村，你有你的那个。我不知道他们在哪里战斗。没关系啊，你只要知道一件事情就好，好不好？你说。你只要知道一件事情。我害的。狼是你台。狼是你台。他的突袭会有小小的苦力怕在跑欸，好可爱哦。对啊，可是他现在屠村欸，他会杀到我这边来啊。有机会会杀到那边去。我假装不在可以吗？可能会就是一路砍过去。真的假的？我不怎么知道，因为一个是魔族，一个是原生的啊。欸，他冲到你家了，你家现在全部都是坏人欸。我知道，就是被坏人，就是你啊。你做的坏事啊。你做的坏事啊。突袭失败欸。那边不能再过去了，那边好危险。你家现在都好多好多奇怪的人了，是不是因为你呀？好了，还有什么法术啊？我觉得是这样子啦。我觉得关于料理的部分，我们来一个美汉全席，差不多就可以结束。好的，结束今天的那个的。那个给我满汉全席了。鸡的这个部分，我只能说我慢慢晒吧。就是有空我就去那边捡个鸡蛋。然后试试看，捡个鸡蛋试试看。那我这个盖好久还没盖好。那我们要做一个简单的地方，我们来吃饭。来，坐，这边有我跟你的位置。好，这里。那我先给你今天的餐点。好的。今天的第一道餐点是你最喜欢的餐点。哎，他给我食物哎，他给你食物，好可爱啊！今天第一道餐点是你给我红豆。切片蛋糕哎，因为你把红豆切片的蛋糕给他，对不对？哦，原来如此。他就发食物给你，笑死。好，今天你的第一份好不好？第一摊，第一摊哦，第一餐马铃薯浓汤，接好。谢谢。好，好，我也喝了。好喝哦。再来吃完马铃薯浓汤前菜之后呢，我们要吃我们的主菜，是我们的汤面。OK， 这个是。哦，牛肉汤面，汤面好喝。汤面补到超饱，我现在喝不下了。对，然后汤面完了之后呢，再来是我们的另外一道料理，是我们的这个
通常会在前菜里面，但我把它选择放在主餐桌，因为我觉得大部分的人吃完汤面就饱了。不过你可以考虑喝浓汤，蛮饱的。浓汤好，喝不下浓汤了怎么办？没关系，心意有到就好了，随便你，没关系。再来，浓汤喝完之后呢，我们就要上甜点。我原本还准备一道料理，但是因为我没有啊，对不起，我少了一个东西要给你。OK， 好，对不起，没有。不用还我，不用还我啊！要重来是不是？好，刚刚那段不算。好，对不起，对不起，回错，重来，重来。好，你吃完汤面之后，你是不是觉得喝太多汤类的东西了？马铃薯浓汤，好多汤，我好不舒服。对，没关系，这时候我就上炸鱼薯条给你吃。哦，超爱炸鱼薯条。然后炸鱼薯条可以搭配我们的这个浓汤一起享用，超赞的哎！对。然后基本上吃到这边你就已经饱了，然后饱了之后呢，我们这个休息一下片刻之后，你就可以再吃巧克力切片。啊哈，巧克力派就是你的甜点。哎，你真的，我觉得你真的超适合当厨师。我觉得你真的超适合当厨师。你是一个瞎鸡巴乱做，你是一个厨师王，厨师王是不是？我以后就是厨师王了。对，好，那今天的料。今天的料理餐点呢，你的四菜三菜六汤我可能没办法达成，但这是我最大的努力了，还包含我前面给你的这个红豆草莓蛋糕切片，超赞的。欸，我记得我前面好像有做巧克力培根跟巧克力棒给你嘛，那就算是点心啦。点心啦，好不好？好，送你啊，谢谢你。好了，哇，那下一集我再来做其他的东西。不过在做其他东西之前呢，我们下一集有几件东西，我想要得到的东西，大家帮我记着， uh-huh. 好不好？就是西瓜、uh-huh. 西瓜种子跟西瓜是我想要的东西，还有南瓜种子也是我做菜常用到的料。南瓜也要采到。对，然后还有一个就是鸡，就是我必须要无限的鸡，因为如果没有无限的鸡， okay. 我就没有办法有屠宰的鸡肉。我鸡肉也是料理的很重要的一个来源之一，这样子。没问题。我现在饱到我的那个饱食度全部都是亮金色的，那我自己都吃不了。好，那影片最后呢，好不好？回到我家，我要去看一下仓库到底长什么样子。我到现在都还没有看过，我今天都在做料理，还没有把仓库弄好。对，你要不要跟我一起来？你可以传送到我这边。好啊。好，又可以传送了。对啊，你不是啊，因为你不能用这个魔法。哦，好。对，好，我来看一下。那手路挺漂亮的，人家走这个路蛮难走的哈。对，不要问。这是什么？这是什么建筑物啊？这是什么？哪一个？哪一间？这个哦，这个是卫兵塔。好高哦，好。对，然后这个是伐木场。OK。然后这个是仓库，你有盖仓库吗？还没盖好。这个是我的仓库，请进。你要把我困在里面。哦，还有放好多架子啦，他们东西不会堆满的啦。哦，对，他好像变成说可以让人家送东西来这边拿。对，他有前后门。这是什么智障设计啊？这是怎么那么难走啊？仓库，前仓库怎么出去啊？怎么会出不来？你好笨哦。好，那我们这一集殖民地生存差不多就到这边结束了。如果大家还喜欢这集影片的话，不要忘记影片点一下，帮我们点个大大的喜欢，然后记得订阅我们的频道。喜欢。那我们下一集殖民地生存，我们再来做更多更多的料理，再来盖更多更多的大学，不是更多的殖民地建筑给大家。那就到这边结束了，拜拜，拜拜。